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了。马上就到圣诞节了，那么咱们今天就来讲讲为什么圣诞节是定在12月25号这一天。这要追溯到古拜占庭帝国 （The Byzantine Empire） 和他们的 Constantine the First（ 君士坦丁一世）。当时基督教在欧洲刚刚立足不久，在收拢信众方面还是举步维艰，因为大部分的民众都是异教徒。Pagans，当时教会发现，民众一般都会在12月20几号冬至的这一天互赠礼物，并大张旗鼓地庆祝冬天的结束和春天的即将到来。那么，教会就把耶稣诞生的这一天也定在12月25号，异教徒们普天同庆的日子。那么，久而久之，民众也就顺理成章地接受了基督教的庆典和基督教本身。感谢大家收看，别忘了点赞和分享哦。咱们下次再见。